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组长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那后学就先开始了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否？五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戒。顿觉了如来惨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命。彼来沉静未曾抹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乃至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捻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遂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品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因机终不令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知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眼是功德，此者诚无善知识。不因善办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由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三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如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
于诸荣辱何忧喜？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思生天福，有如仰见虚空，视力尽见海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轩，如意珠。刚刚那个嘿，云幽邃长松下，去悠游静坐野生家，这也是人家，念完了嘿，吗？念完了有，哦，好，嘿嘿。好，不好意思，然后我从这里开始接吗？好，你后学从这你里开念到哪始接。里了？刚刚好像有点嗯，后学是后学没发现，断续吗？好，不然后学从悠游静坐野生家这里开始好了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，不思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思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虚空，视力尽见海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坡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彪形虚饰此，如来宝藏心中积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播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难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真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浓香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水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3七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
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罗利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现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是将事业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以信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尘垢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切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度教门，何不灭除令瓦解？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长潭岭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牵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请，有疑不决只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厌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酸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渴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踏绝须行，多年狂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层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指为月狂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其业障本来空，未来应须还宿债。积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真得错。再欲行禅见之力，火中生年终不坏。永失犯众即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深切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尘沙，玻璃荧光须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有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绕，
万两黄金一销的粉骨碎身为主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能杀如来同共振。我今劫持如意珠，信受人之，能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杀界海中偶，一切圣显如电符。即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人俱撤？大象不游鱼兔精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界绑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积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赡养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捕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
弟子姓氏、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冯婉萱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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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。